早起赵牧师要甲咱讲的信息是主是道路、真理、活命。即个大平安。今日有一位小朋友一日特别做，去互我想着细汉啊较皮，拢会互老师叫你坐较边仔的所在，真趣味。这是一个真特别的画面。嘛，其他的咱会当，互咱的教会逐礼拜拢有足侪人爱坐特别做吼，表示讲咱的空间嘛有受限制吼。咱即摆嘛，一日当刚开始咧注意来看所在，要期待讲教会以后有搁较广阔的所在，互咱来聚会。咱嘛爱同心为着这个事来祈祷。我几日前甲郑大长老去找几个所在，因为最近有一个要买地建筑的小组来找所在，啊真趣味。伊讲伊看因厝后壁附近。有一块地，我招我去看，啊，跳倒来甲我带咯。带到尾啊，甲我讲，啊，咱像毋是遮呢，因咱像，尾讲是有去倒。即个情形甲我真类似吼，我嘛有即种镜头，我有即种镜头，我是一个真路痴吼，真含慢认路的人，都毋是故意的，但是一般咧开车。5分钟前才开过尔，随时若跑翻头吼，迄若越超过2弯，我就找无路啊，足麻烦的。对，毋是故意的，但是拢会冤着路。啊，若是讲去到伫新的所在，毋捌去的所在，佮较免讲绝对迷路的。所以我常常会伫开车时，互我的太太甲我的舅仔甲我念，哪有遮路痴的姐夫吼，足挡袂牢。我家己伫新学院毕业证进伫台南住34年，我伫台南住34年，但是台南的路我嘛常常会开甲无去。除了几条较熟的、较大条的路、较有咧行的路，真侪路我是拢会找无。但是台南开车有一个好处，就是若开毋着，随时拢会当停落来甲人问路。啊，若是迄路较宽、较大条的，随时拢会当爬翻头，较无问题。我后来有机会开车，捌开车去伫台中，去伫台北，迄实在足歹开车的。迄路是真侪路大条啦，啊，逐台车开甲紧，若去开毋着去，即下就毋知要到倒才会当越头。啊，逐个拢开足紧，嘛毋知要怎样停落来甲人问路，足麻烦的。加在咱即摆是科技较进步吼，有即个 GPS， 有即个卫星导航。后来有即个 GPS 卫星导航，对我个人来讲，这是真大的福音啊！因为即个导航对我来讲，当我找无路的时，伊就会当帮我报路。但是导航嘛足麻烦哦。即个一开始拄出来吼，拄出来一寡导航系统，甲你报到巷仔底，头前一拄壁，佮甲你讲继续向前，继续向前，佮头前一个壁挡掉的，还甲你讲前方300公尺请右转。嘛捌拄着伫较大都市开到的路已经单行道，你看一个箭头比一边单行道，甲你讲。请向前直行，迄路已经甲你箭头拨一边，伊嘛是甲你拨往头前。即个问题到咱现处是已经的导航系统较无遮个问题啊。我咧讲的是较拄出来吼。卫星导航有足侪无共款的牌子，咱若有人咧用的时，检测着较知较注意。有一牌叫做拍拍狗，有一牌叫做导航网。即摆用迄软体哦，较常咧用的 Google 系统，伊本身 Google 嘛有即个地图会当导航，就要看咱惯势用啥物牌子的，咱用的惯势较要紧。我想咱若是从即个
拄则咧讲这导航的软体比品最宗教的时阵，咱咧行人生的道路，好亲像嘛有真济无共款的牌子的卫星导航咧帮咱报路。啊，伫台湾，咱会拄着的牌子，检采就是不告白的、不告白的 GPS， 啊嘛有即个道教牌的 GPS， 啊嘛有主祭牌的，有一贯道牌的，当然嘛有咱较介意的基督牌的。这其中有一牌真大牌啊，就是基督教。基督教牌吼，应该讲自认为啦，自认为家己足大牌，因为教主耶稣甲人讲，只有我即牌才是正路，啊，出来甲恁报的拢死路，恁着爱来用我即牌才会使。咱早去看的经文，约翰福音14章第6节，主耶稣讲：我就是路、真理甲活命，若无对伫我，无人会当就近爸，无人会当到伫爸遐。看起来即摆基督牌的导航吼，真晓摆的，足敢讲的。除了我遮的吼，剩的恁遮拢死路啦，无有另外的牌子会当甲恁带到爸遐去。但是咱现处是即个世界，咱所生活的环境有遮尔侪宗教，逐人阁有宗教的自由。耶稣伫2000年前所讲遮个话，对即摆咱来讲，讲遮话减好、减对、减袂通啊！耶稣所讲的话，伫迄个时阵所讲的，减有适合每一个时代、每一个民族的人。我想早起咱透过约翰福音14章，伫遮咱会当做伙来探讨即个问题。嘛有咱搁一遍来思考反省咱的信仰。早起的经文，约翰福音第14章第5节开始，是多马伊咧问耶稣讲：你去的所在，我都毋知，他会知条路。耶稣就应讲：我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。若无照着我，无人会到伫爸遐去。真济基督徒就用即句话，耶稣讲：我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，无照着我，无人会当到伫爸遐。用即句话咧排斥其他的宗教，因为耶稣伊就安尼讲，伊嘛讲伊才是唯一的道路，所以其他的宗教就拢是毋对的。但是耶稣讲遮个话，伊本身有排斥其他宗教的意思吗？我想即个咱会当来做思考。其实耶稣伫迄时会讲遮个话，有伊的原因。伫迄时受到大环境的影响，有真济已经跟对耶稣的人，因认为只有透过摩西的律法才会当得救。我虽然来对耶稣啊，但是即个律法嘛真要紧，所以犹原透过律法要来就近爸。嘛有一寡人伫迄个年代咧追求神秘的经验、神秘经验，特别迄时有真济足济先人上天啊，摩西上天，以利亚上天，有遮以利亚升天、摩西升天，足济的传说。所以真济人嘛追求即个神秘的经验，兼且透过遮个，我会当到伫爸遐。佮另外就是受到希腊文化影响，真济人追求智慧，伫遐咧问，伫遐咧应答，问甲应答的中间，伫遐智慧就产生出来，伫遐就会当就近爸，会当找到上帝。耶稣伫遮所要表达的，就是讲，恁才会跟对我遮尔久的学生，毋好阁有其他的想法，要来就近上帝。这是耶稣就因迄时才就近伊的学生，因的处境所讲的话。咱若是看搁较大的段落，咱会发觉约翰福音伫即个所在，耶稣讲的话有伊特别的对象。
咱早起看经文是约翰福音14章，若是即个段落较大的段落是对13章开始看，则就连续有记载几位学生在问耶稣问题。13章36节，西门彼得问讲，教主问讲你要去倒位？早起的经文14章第5节，多马问讲，你去的所在，阮都毋知，哪知迄条路？搁来后壁第8节，腓力问耶稣，是毋是会当将地显示互阮看，互阮通满足？22节，犹大，毋是出卖耶稣的犹大吼，另外一个学生犹大，伊着问耶稣，为虾米只有要显示互阮看，无互别人看？咱伫遮个段落会当看见，无论是彼得、是多马、是腓力，还是犹大，因所问的问题虽然无共款，但是遮个人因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因的身份，因拢是耶稣的学生，也就是讲，因拢是已经认捌即个信仰、已经信主的人。耶稣伫即个所在，就是讲13章到17章，有5章遮尔长，伊讲话对象拢集中伫伊的学生。所以当多马问讲：主啊，你去的所在，我毋知，哪会知迄条路？耶稣伊讲：我是道路、真理、活命，是针对伊的学生所问的问题的回应。恁遮的跟对我一段时间，嘛已经相信我的学生，对恁来讲，我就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。耶稣讲遮个是要勉励伊的学生，伫咱即个团体，伫咱即个信仰团体，毋好搁有遮个摩西律法、希律的哲学，也是摩米先知上天即种的神秘的经验，不甲大家三心二意，只有跟对我，透过我就会当到伫平遐。但是耶稣讲遮个话，并无要强调基督教才是唯一的道路。我想问咱一个问题，咱来思考看觅：耶稣兼是基督徒？这个问题好像就真奇怪。但是咱来想看觅，耶稣敢是基督徒？耶稣上天以前伫初代根本还未有基督教。其实耶稣一直拢是犹太教徒。耶稣伊本身是犹太教徒，伊无设立一个宗教叫做基督教，然后爱所有的人来信即个基督教才会得救。耶稣无讲过即种话。耶稣毋是基督徒，伊嘛袂要求讲啊，恁着爱诚做基督徒，因为伊毋是，迄阵嘛无基督教，所以耶稣传的毋是基督宗教。耶稣传的是上帝国的福音。耶稣在讲的是天父上帝对世间人的心意。咱早起看的经文第6节，耶稣回答多马的话讲：我是道路、真理、甲活命。煞接后壁，伊遮咧解说咧讲的，就是恁若捌我，就捌天父。第8节，腓力问讲：是毋是将父显示阮看？遮到伫咱早起看经文14节，拢是耶稣咧向伊的学生介绍天父，咧讲伊甲天父关系。其实耶稣咧传的是天父上帝。咱所信的信仰，咱所信的基督教，毋知安怎传，嘛毋知对从一开始，传到尾啊，已经变做咱毋是咧传天父上帝，咱咧传基督教。咱已经高举基督教即个宗教，较过头高举上帝。基督教已经凌驾上帝，咱这宗教已经比上帝搁较悬。是真侪信主的人、信耶稣的人，到尾啊，对真侪其他宗教足无友善咯，很不友善。甚至有一寡教会拼死咧批评其他的宗教，更加批评。
好像安尼会当表达我对上帝是足始终的。所以有一寡基督徒，若听见主祭做善事，会无欢喜，就知咱敢有即种心境，安那主祭来做好事，会无欢喜，足奇怪的心态。听着其他宗教有一寡不教徒，一寡一贯道的道友，民间宗教的人，因若是做啥物好代志，利益社会的事，咱嘛真少会去欣赏。搁较毋免讲，咱要对因来学习，实在互人想袂晓，为虾米咱会遮尔排斥，遮尔排斥其他宗教？即个排斥性太遮尔大。伫即礼拜的周间，我有机会哦，伫网络顶面，伫 FB 吼，看见咱教会叶东长老甲所长老大汉后生，就是罗翔教会陈泽一牧师受电视台的访问。伫访问的过程，牧师伊就讲起伊甲太太黄宣哥牧师，因怎样伫路上即个较庄脚的所在的教会，对儿童的陪读班开始做社区即个年长长辈的关怀，怎样带青年去关心遮个人？即个访问的电视台是大爱，大爱是主祭电视台，但是因对教会伫社区的工作所做的好，所做对良心的事，这是价值观正确的事。因透过节目用采访的方式开播出来。按即个画面吼，嘛有实际牧师带囡仔举吉他去关心时代，去遮陪读班遮个事，拢家播出来。陈真牧师伊嘛伫节目中做见证，伊伫有教导的电视台见证伊的上帝，伫遐见证讲上帝怎样带伊到伫台南读书的时，知影隔壁有台南圣学院，然后开始咧思考检查以后会当献身即条路。伊嘛伫遐分享怎样甲太太洪牧师、牧师毕业了后，投入社区的工作。假使讲过去有人拢无咧注意讲，哦，原来路上才有一间基督教会。但是因为即个大爱节目哦，看了讲，哦原来遮一间教会有咧做社区的服务，开始行教会，开始去了解，来看卖啊，开始去聚会。伊因为安尼后来认捌信仰，咱减会当讲，即个人的认捌信仰，伊是透过主祭，透过其他的宗教来求问天父。我想咱会当安尼来思考。耶稣讲，若无透过我，无人会求问父，但是就是有人透过主祭来认捌天父上帝。这是一个真奇妙的事。我过去嘛捌伫讲台顶分享过，我的阿舅伫庙里做童机，就捌伫启动的时，生命有心，甲来问神的善男信女讲：你的缘分无伫遮，你爱去找教会。生命甲伊报讲：你爱去找教会，你爱去的所在是伫教会啊，你无是属伫我的区域，佫会安尼甲人问的。有人会认捌基督教信仰，有人会来上问爸，是因为生命介绍的，嘛无透过耶稣基督。最后，我分享一个我读神学院以前做主日学老师的时的一个经验。我是服侍教会拜六下晡2点半有主日学，一个阿嬷带伊的孙2点来到伫教会，甲问讲，我来看即个面都无看过哦，从来都毋捌即个囡仔。阿嬷就伫遐表达讲，伊的孙拜1到拜5，拢伫附近一间宫啦，洪志宫，迄是人咧膜拜较高人的一寡宫吼，遮过去的人。爱讲即个洪志宫拜1到拜5有陪读班，所以囡仔会去遐
互老师甲教册。啊，总是拜六，因就无开，伊甲遮批读班老师问讲，啊拜六我敢会当带我的孙来？老师甲讲，啊阮遮拜六就无人，恁来无人陪伴恁。附近遐有一间教会，你通带孙去你遐。我知影因下晡有囡仔活动，你甲带去遐。啊，伊讲啊老师咧介绍，我就带伊来啊。这是一个供一个人咧膜拜讲吼的，即个批读班老师介绍因的教会。有人透过诸济电视台找到上帝，有人伫问神的时，神明甲讲，你爱去教会找上帝。嘛有人透过即个批读班老师的介绍，因伫别个宗教，总是嘛甲因讲，你着爱来找教会。遮个人拢毋是透过耶稣来救问题。咱早去看经文，耶稣讲：“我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，无照着我，无人会到伫爸遐。”耶稣讲遮个话，好亲像甲咱现处时有一寡生活的经验是出入的。总是咱头前已经有解说过。耶稣讲的遮个话是针对伊的学生讲的，若是今仔日就是针对咱在座已经信主的人所讲的。咱已经明白即个信仰，咱已经知嘛接纳耶稣，所以遮个话咱着爱来思考，咱怎样透过耶稣基督来救问题？因为只有咱已经入来即个信仰，耶稣的话。咱才会愿意听，咱才听会明白。真侪这话要对外教派，就是讲外宗教的人来讲，因是听无。所以咱若要甲人讲信仰，特别要甲无信主的人、无接触过教会的人，咧表达信仰的时，咱来避免。我想至少莫遮尔啊强烈。来讲耶稣啦，甲若信主啦，恁像咧拜了魔鬼，哦，一句话甲堵死。豆来认捌因，接纳因，甲因交谈。其他的宗教就会当介绍人来教会，咱减袂当阁有较开阔心胸来甲因交会做朋友嘛。咱今早起有一位兄弟，有一位同学，瓜主琴，要来接受健身礼。伊自细汉就是伫基督教家庭大汉，嘛已经是伫信仰的群体内面。咱来三个勉励，特别嘛来勉励伊，耶稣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。透过咱认捌耶稣，咱会当到伫爸遐。互咱透过即个经文三角来做勉励，特别是洗礼了后，咱来继续持续伫即个信仰。追求即个信仰，洗礼毋是咱到伫上帝遐的捷径，洗礼是一世人的步调，这是表明咱有明白耶稣基督的救赎，决志要来跟对伊的脚步，愿上帝来帮助咱，透过今仔日的经文，互咱已经伫信仰内面的人，会当继续来拍拼努力，来行一条信仰的道路。若是对伫还未信的人，用开阔的心来甲因做朋友，来认捌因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上帝感谢你的带领，互阮伫即所在组织兄弟姊妹，无论阮是自细汉就认捌你，也是伫成长的过程受到引带带领来进入教会，进入即个信仰。当我明白你的圣囝耶稣是道路、真理甲活命，阮只有透过跟对耶稣的脚步，才会当到伫你遐。阮就要互相勉励，互相来行一条信仰的道路。对还未进入到即个信仰的人，特别阮爱学习细腻甲因来交陪，阮表达信仰的时，阮所采取的方式，无有过头的激烈。排斥的心态，求主互阮用疼痛的心，用疼惜人的心来看待甲阮无共信仰的人，也让阮有开阔的心，明白
对伫遮个还袂信的人，上帝你有你的计划，你有你特别的方式来引带因、带领因。求主你的旨意，直正伫地任，特别直正伫南宫地区，也互南宫教会所设立伫即个所在有你好的意思，通互教会未来的发展，为着即个社区做较济社区的工作。愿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